Hello， 大家好，我是铁丝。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的开箱是 Viridian Vision Master Pro 2这台投影机哦。久违的开箱，因为铁丝最近都在忙着拍电影频道，所以比较少在开箱。最近出了几台投影机，在对岸的内卷市场造成一堆换机潮啊。为何会换机潮呢？请听铁丝娓娓道来哟。第一点呢，就是高亮度让投影机越接近电视的观影感受啊。这几台都有旗舰机种等级的流明度，而且价格还只要1/10，不香吗？第二点，以前买投影机啊，需要精算复杂的角度、距离、布幕大小以及吊挂安装啊，都需要店家协助。那现在新一代机种呢，都可以自动的合胶在布幕上，整个安装过程则是非常的轻松舒适啊，根本就是黑科技加持。第三点就是超便宜的身价就可以拥有旗舰等级的3500流明亮度，可以呈现出大又立体的画面，简直就是神级的 CP 值。第四点就是玩具造型真的可以用吗？入门低阶投影机通常亮度不高，因为流明度不高，在我们发烧友圈啊，这类型比较像玩具。最近此类设计的机种啊，完全颠覆了过去的认知啊。等等铁丝在影片后面跟大家分享哦。第五点就是评测数据优异啊，造成换机潮之一的机种就是等一下铁丝要介绍的Viridian Vision Master Pro 2。国外的 YouTube 呢，他拿了9台设计理念相近的机种，针对各项评比制作了一个就是天梯表。而铁丝看了他影片完整的测试数据啊，那无论是各种评测数据 ，Pro 2几乎都是拿前3名，综合评测就是第1名。6. 越级打怪 ，CP 值爆表。铁丝为何这么说呢？因为国外有另一位玩家呢，拿了 JVC NZ8 跟 Pro 2来做测试对比啊。我还真的晕了我，价格差那么多，差不多6倍的价差，应该没有比的必要吧？完全不在同一个水平，这是大人欺负小孩吗？根本用轿子比鸡腿吧？结果我看了对比画面，整个晕了我，还真的有比较可看性哦。铁丝借几个测试的画面啊，左边这是 Pro 2的，那右边是 JVC NZ8 的，那下面的画面就是原本正确的颜色画面截图，很明显呢，就是 JVC NZ8 它的颜色比较正确。但是某些画面 Pro 2表现也小赢 JVC NZ8 哦，表示价差6倍之下 ，Pro 2某些地方还可以小赢。结合刚刚讲的便宜的售价、旗舰的表现、黑科技加持、越级打怪，依据以上6点的综合评估呢，铁丝决定借台 Pro 2回来试玩。首先看到外形采用镜面金属设计搭配，这台投影机的外形非常有未来感与高质感，整体设计简洁利落，给人一种高端科技产品的印象。铝制散热鳍片设计搭配深色镜面材质，展现出强烈的现代工业风格。具有14条镀金属条，可承受高达100公斤的压力。机身表面光滑镜面处理，搭配对称几何线条，像是一件工艺精品。前面除了投射镜头外，还有2个感测器 ，Viridian 将它们称为 CMOS 影像和 TOF 感测器。TOF 又称为相机感测器啊。它是一种距离测量系统，可测量影像上每个点住相机和物体之间的距离，接着会计算光的讯号传播到物体，并返回相机所需要的时间，这就是最神奇的卖点啊！借助这些感测器，让 Pro 2可以更方便让用家调整哦。首先就是可以自动调整焦距啊，还有自动调整梯形校正和倾斜，以及根据萤幕自动调整框架尺寸。接着我们来看后面的端子哦，这边是插电源的，然后这边是光纤端，一个 USB 3.0，一个 USB 2.0，附有3个 HDMI 2.1 版本，然后 HDMI 3呢支援 eARC 的增强音讯回传通道哦。接着是耳机输出孔，还有网路，然后这个是电源开关，它的电源是外接的，体积非常小，质感也很好，它可以便于携带，或是天花板安装也很好隐藏，裸露在外面呢也不会像一个砖块一样大。这是铁丝看过最有质感的电源供应哦。接着我们来看 Pro 2的底部啊 ，Pro 2底部有2个可以调节的支脚。它还有一个操作起来相当坚固的前部升降系统，它可以确保投影机啊，尽管重达7公斤，仍能保持在我们设定的角度哦。原厂还有贩售这一个就是铝合金的旋转脚架，这个原厂铝合金脚架，它可以让 Pro 2很方便的调整上下哦，各种角度都很方便之外，底部还有个圆盘，可以让 Pro 2可以去旋转。你要调整 Pro 2去涵盖整个框架的画面，要注意的一点是投射范围需要超过布幕，投影机会自动去计算变焦、裁切合框的画面。然后特别是试用期间啊，铁丝有养猫，它都会去好奇去撞我的 Pro 2，它每天都会这样
撞一下，然后就会动一下，或是这样撞一下，是这样动一下，可能会扭一边之类的啊。每天开机的时候，镜头都会稍微位移一点点。幸好 Pro 2有自动调焦的功能，免得我每天都要面对调焦的地狱。而且调焦的方式呢，非常的黑科技，通常只要几秒钟的时间就完成，甚至连字幕呢都是完美没有扭曲变形，真的是有够神的。最后要来介绍就是这个遥控器啦，它的遥控器啊，兼具风格和实用性的遥控器。铁丝在试用期间最常用的就是第一个是电源，然后这个是输入 HDMI 上下左右嘛，还有确定键，还有 Home 键、音量键。如果你把那个 Pro 2当电视用的话，它内建喇叭其实我觉得还蛮厉害的，所以只要这个加减可以加减它的音量。然后这边就是 Netflix 啊、YouTube 啊、迪士尼啊、Amazon 的一些快捷键，而且支援红外线跟蓝牙，而且它还有背光功能。我们只要按电源之后，它就有背光，所以我觉得还蛮有质感的。我们看完 Pro 2的外观啊，开始来介绍内部规格重点：2500到3000流明，110% REC 2020色域 ，BL 模式下对比度达到150:1，0.9到1.5:1光学变焦，最大可投射300寸，支援动态色调映射，支援 IMAX 银哈以及杜比世界 HDR10 Plus， 内建 Google 电视作业系统。1080模式下可支援240赫兹，输入延迟为4毫秒。等一下的影片呢，铁丝会放说我用 INTJ 狼的测试图来去调整这台 Pro 2的颜色，调整完之后再让大家看一下。铁丝用 INTJ 狼的那个测试图调整完后啊，超高流明度投射在我的灰色抗光幕上，这画面真的非常令我惊艳啊，超像150寸大电视的画面，特别是画面呢，它布满布幕的边框4个角，超饱和鲜艳的3雷射，满满的有如150寸大电视啊，让铁丝每天下班呢就会开 YouTube， 在这超大又鲜艳的画面来欣赏测试片，特别的赏心悦目哦，让铁丝每天再忙碌也要抽出时间打开 Pro 2，让眼睛辣一下。至于这次造成换机潮的最大因素，就是RGB 雷射引擎的进化，铁丝必须大大称赞这个 RGB 雷射引擎啊！我甚至不确定它是否在这个星球上制造的。如何才能在如此小的封装内产生如此多的光、如此宽的色谱，同时又不产生大量热量呢？即使在功能全开的满载下，就是雷射光铁丝调到最亮啊 ，Pro 2也只产生极少量的热量，有时候冷却风扇甚至会完全停止，因为它们根本不需要散热啊。第二个真正引人注目的是它的镜头，整个光学变焦系统，它把它设计到了 Pro 2上面，投射出来的4K 解析度呢异常清晰，锐利程度在布幕上呈现的效果看起来几乎是原生的4K 啊！即使在我拍这部影片的时候，我仍然不敢相信，不是 Pro 2的光学引擎的性能多强，也不是 Pro 2的亮度有多高，而是它的价格。具有这种性能的镜头，通常在旗舰型号中才可以看到，而不是在 Pro 2这个价格范围的投影机中，让我们可以用合理的价格享受到旗舰机种的超高锐利度表现。然而 Pro 2的与众不同之处啊，在于其具有一项开外挂的功能，就是 EBL。EBL 透过雷射亮度选单，并将对比度提高到10000:1以上，它可以产生更深的黑色，并大大扩展投影影像的动态范围。EBL 就是所谓的增强黑色等级啊，是一种先进的演算法，它可以去动态控制雷射功率和各种影像的参数，并及时逐个场景的进行调整。如果平均影像等级太低 ，EBL 演算法就会启动，甚至同时降低雷射引擎的功率，同时微调其他影像的设置，比如说伽马、亮度跟对比度，呈现的效果令人印象深刻。黑色变得更深，而高光部分的细节却没有被牺牲，它们两者实际上同时得到了增强。同时呢，伽马曲线进行调整，使场景看起来更明亮，黑色更丰富，同时不会失去黑暗和明亮区域的细节。这简直就是外挂加黑科技的存在。Enjoy a vast array of video formats, including IMAX for that iconic widescreen experience. 接着来聊聊 Pro 2的声音表现啊。通常投影机的声音都超级弱，所以我从来都不敢领教啊。铁丝猜测应该是跟体积有关，因为投影机你机身要小又要散热好，喇叭单体当然会被缩小啦，所以单体的功率自然被牺牲的。通常就是有声音就好，不要太要求啦。Pro 2因为内建 YouTube 跟 Netflix， 有时候懒得开巨焰系统的时候啊，铁丝就会把 Pro 2当电视用，结果呢音效意外的好哦。有时候想要偷懒的时候，这喇叭效果还真不错啊。3雷射投影机适合什么布幕吗？铁丝觉得呢，就是买布幕这种东西，就是不要去网络上问朋友的建议，最好去现场亲眼看过最准的。在测试 Pro 2期间呢，我跑去展间测试了几块布幕，手机拍摄的画面会有点偏紫红，所以请以铁丝口述的为主哦。我们用 Pro 2啊看了大约5块布幕的表现吧。以下是铁丝的推荐。
如果您的空间是客厅的话 ，Magical Frog 中长焦菲涅尔看光幕效果是最好的，它的关灯效果几乎快要跟电视一样超级立体的画面。那开灯表现呢？因为它是看光幕嘛，绝对是碾压其他4块的布幕，整个是无敌啊，也是铁丝最喜欢的布幕。重点是价格还是最便宜的呢，唯一可惜的是它最大只能做到120寸，铁丝的要求是150寸，所以无法使用这块布幕，不然这块就是我最推荐的布幕啊。它目前极限是120寸啊，一般家庭应该是很够用，所以综合表现跟 CP 值啊，铁丝推荐这块就是 Magical Frog 的菲涅尔看光幕。那如果您是独立剧院空间的话呢，需要关灯的情况下，表现就各有千秋咯，因为不会开灯就不推荐看光幕啦。再来独立空间通常会需要150寸以上的布幕，铁丝会推荐洗白幕比较好定制尺寸，所以铁丝就用 Pro 2去一一测试现场4块的洗白布幕啊。一般洗白布幕的差异比较大，就是它的亮度、增益表现以及布幕的细致度之类的。铁丝看了这4块，因为都是高增益画面的，所以亮度其实没有差很多。我们有4位啊，我们看了好几个厂牌的洗白幕对比啊，其中有一家 Grandview 的布幕算是画面最立体的，铁丝自己最喜欢的布幕。这个品牌没有接触过，铁丝接触的几乎都是 OS， 但是呢，今天看了这4块，它反而是关灯之后，反而是铁丝最喜欢的布幕。它在关灯全黑环境下，画面漂亮的非常惊人啊！如果铁丝是买家，一定会选这块自己看的最喜欢的幕，所以 Greenview 这块是铁丝第2推荐的。另外，我们还有看了玩家公认很细致的布幕，就是 OS 这个品牌，铁丝看了好几块，去朋友家看了很多块，表现真的是很顶，价格也很顶，而且非常配 JVC。OS 布拿来跟 Pro 2价格相比的话，就是布幕那边的比例会偏多啊，所以预算够多的朋友也可以考虑 Pro 2搭配 OS 布幕哦。测试完这些布幕啊，如果有考虑更换投影机的朋友，建议布幕也规划一笔预算，去现场比较后，以预算决定布幕的大小、种类跟品牌。重点要跟铁丝一样，拿着自己的投影机去现场投射比对，才是最准确的。因为铁丝最近在测试 Pro 2嘛，那未来会不会买这台还是买别台不知道。那如果铁丝之后买了别台之后，我也一样会拿着那一台去现场投射刚刚的那几块布幕，确定是我要的，我再买，比较不会出现就是朋友推荐的或者铁丝推荐的，结果跟你想象的落差太大的问题。所以建议一定要去现场看哦。3雷射投影机啊，搭配高增益幕会有散斑的问题，然后对岸测试的时候有反映这个问题啊。然后刚好铁丝这边有一块40块的 Magical Frog 增益 1.8 的洗白布幕，然后测试过程呢，铁丝跟自己的灰色的那看光幕相比，差异真的是很巨大。你们看画面就知道，无论是画面的扎实度、亮度、锐利度、对比度，通通都碾压铁丝的灰幕。即使如此，我还是要找150寸的亲自测试看看。测试的时间呢，我们去李大家拍摄妹子看电影节目啊，然后李大他有用 Magical Frog 增益 1.8 的洗白布幕，所以铁丝就带着 Pro 2去现场试投看看。以下就是我们的测试影片哦。在纯色画面下呢，就是确实会有散斑的现象。在播放影片时不明显，每个人看的画面不同。那铁丝看过李大家这块布幕大概2次左右，无论是 DLP 投影机或是3雷射投影机，表现都很亮眼。我们跟妹子们一起看，都觉得画面真的很像大电视。就 Pro 2搭配增益 1.8 这块洗白幕，画面真的很像大电视，我们也都很满意。所以呢，就是铁丝讲的眼见为凭，铁丝应该也会定制一块跟李大一样的布幕来替换掉自家的灰色看光幕哦。今天的影片有点长啊，毕竟试用产品很多功能都需要玩透，应该也是台湾最详尽的介绍影片。制作影片不易，如果觉得铁丝试用的心得很实用的朋友，请记得帮铁丝按个赞，或是订阅我们的频道。往后会推出更多更详尽的试用影片。感谢您的收看，谢谢，拜拜。